阿令杀青之后，他们都没有休息多久，就都各自进入了新的剧组。肖战去了山里拍电影，而王一博则在杭州市区拍一部电竞主题的电视剧。于是，刚刚确定关系的两个人迅速就进入了异地模式，每天只能发发微信、打打电话。遇上任何一方有夜戏的安排，连视频都很难实现。其实，距离在感情里从来不是一个问题，但距离可以催化或者说凸显一些问题。王一博从不觉得自己需要时时刻刻和爱人黏在一起，他工作很忙，爱好又多，以往谈恋爱总是因为分不到时间给女朋友而被对方抱怨。然而现在和肖战在一起，他突然很希望能听到对方类似的抱怨。女生们喜欢解释说，抱怨是因为在意，黏人是因为想念。以前听着只觉得是矫情，现在却觉得像是真理。可惜肖战却几乎从不传递这样的信息。肖战会和他聊一些剧组的趣事，或者网络上的段子，偶尔表达内心情感也是非常正面的，比如很开心，很放松，却从不向他传递负面情绪，从不抱怨烦恼，不展现焦躁，更不会在他面前失态。但怎么可能有人一直开心没烦恼呢？他知道肖战也有，只是不讲而已，或者说，只是不对他讲而已。好几次他都非常明显地从男人讲话的语气中捕捉到一种很低落、很失望的心情，但每次他问起，肖战总是轻描淡写的一笔带过，似乎真的没什么大不了，不值一提。然后过一两天，他就能在网上看到相关的蛛丝马迹，被营销号黑了，被私生跟了，或者被业内为难了。再去问，肖战就说：“嗨，那都是2天前的事了，还提什么？”他既心疼又生气。那我2天前你又不说，又不是什么大事，我自己可以处理，不想让你担心啊。这样的解释1次2次他可以接受，但次数多了，他不禁开始怀疑，真的有人喜欢把所有烦恼、憋屈、愤怒都藏在心底吗？2个人在一起，只是分享快乐吗？只是嘻嘻哈哈、疯疯傻傻吗？难道不是还应该分担烦恼，在对方最脆弱的时候撑一把吗？肖战不愿意这么做，究竟是不想让自己担心，还是觉得说了也白说，因为自己完全帮不上忙呢？这样一想，王一博就有些生气。但再往深了想，自己好像确实帮不上什么忙啊。被营销号黑了，自己能带头反黑吗？被私生跟了，自己能贴身保护吗？被业内为难了，自己能挺身而出吗？不能，他什么都做不到。某种程度上讲，他还没肖战的粉丝有用，起码粉丝们还能反黑，能去公司微博下面控诉，要求给哥哥请保镖，能图文并茂地澄清事实，还能控评。他却只能不疼不痒地安慰几句。最要命的是，他还不太会安慰人，所以肖战什么都不告诉他，也是可以理解的吧。王一博这样想，就不生气了，却莫名其妙的有点难过。原来自己这么没用啊。没关系，只是暂时的。作为自信有骄傲的狮子座，绝不会因此一蹶不振。王一博想，他没有肖战成熟是不争的事实，年龄和经历都摆在那里，不容否认。但他可以让自己成熟起来，摆脱孩子气。他要和肖战并肩站立，彼此依靠，彼此保护，绝不要做单方面被对方照顾着的什么都不懂的小朋友。改变先从外在开始。肖战说觉得男生简单干净就好，所以很少化很重的妆，不打耳洞，也几乎从不染发。王一博决定效仿之，他以前是很喜欢戴耳饰化眼妆，
把头发染成夸张的颜色，留长发，扎小辫，确实看起来不太稳重。于是，在参加活动，他在造型上开始有了些相应的要求，连衣服都以正装为主。整个人的打扮远不像以前那么别具一格了。粉丝说他越来越像老干部，他看了非但不生气，还挺满意。而内在的改变才是最难的，而这改变让对方信服就更难。毕竟他在肖战心中一直是比自己小6岁的小朋友。王一博决定先从日常开始，要多去关心和照顾对方，而不是反过来被照顾。怎样最方便照顾？一起住。其实这个想法他早就有了，只是2个人都在外面拍戏，突然提出来有点奇怪，而且没什么意义。何况肖战对他赖在自己家里过夜这个事情看起来完全不排斥，所以王一博并没觉得这是个问题，什么时候提都一样。很快就到了10月份，肖战27岁的生日近在眼前。王一博在网上挑了好久的蛋糕，才挑中了一款小王子主题的。他还记得肖战说过的小王子和狐狸的故事。肖战说他像小王子，其实在他心里，对方才是那个驯服了自己的小王子，让他成为那只狐狸。仅仅是看到了和小王子头发相同颜色的麦穗，便觉得十分幸福。生日前一天晚上， X9 少年团刚好在上海有演唱会，王一博从杭州赶过去也不会太久，2个人便商定晚上约饭。他订了一家粤菜餐厅。当天下午剧组收工后，带着蛋糕和礼物立刻出发去上海。果然他到了之后，肖战那边还没结束，他一个人坐在包间里百无聊赖地刷微博，结果居然看见师姐发博在看肖战的演唱会。那一瞬间他下意识地回想，然后确定肖战并没有邀请过他去看演唱会，是觉得他不可能去，还是怕被人拍到，从而猜测他们之间的关系。一时间他竟然不知道希望答案是哪个。没一会儿就收到男人的信息，师姐也来了，我想着要不带他过去一起吃饭，可以吗？他盯着这2行字看了好久，才回复道，当然。肖战带着师姐很快就过来了，本来就不大的包间突然变得热闹起来。他和师姐在剧组的时候交集不多，他又不擅长和不熟的人聊天套近乎，气氛有些尴尬。他更多的只是坐在那里，看着肖战和师姐讲话。师姐问到肖战的一些近况，男人都一一详细回答了。师姐倒真像个姐姐似的，叮嘱道，你太瘦了，要多吃一点。肖战笑道，没办法，现在又在拍古装，导演要求很严格啊。师姐突然看向他，一博怎么不讲话啊？他不知道怎么回答，只是笑，我听着就行，早知道你来了，我就不来了。师姐调皮地笑了笑，站起来说，不过我也确实要走了，还约了朋友宵夜呢。王一博一听就知道是托词，哪有女演员吃宵夜的？一时间有点过意不去，总觉得对方是因为自己在场才要提前走。肖战也起身挽留，但师姐执意要走，2个人没有办法，只好帮他叫了车，看着师姐离开了。肖战有点不好意思地对他笑笑，抱歉。抱歉什么？抱歉不得不带着别人来跟他见面，还是抱歉2个小时过去了，还没来得及跟他说上一句话？他无意深究，只是摇了摇头，说，没什么，菜都冷了，要不要再叫点热的吃？不用，吃蛋糕都饱了。肖战含笑望着他，谢谢小王子的蛋糕。虽然男人极力用笑容掩盖，但依然被他看见眼中的倦意。他说，
你看起来很累，要不要回去休息？肖战摇一摇头，不用，我不累啊。他叹了口气，说不上来是因为心疼还是别的什么，只觉得难过。这里没有别人，你不用强撑。肖战坐过来，轻轻握了握他的手，轻声说：“真的没事，不用担心我。”他翻转了手腕，想去牵男人的手，门外突然传来说话声。刹那间，肖战已经迅速抽走了自己的手，那一点点温度也随之消失，剩他怔怔看着自己的手心出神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剧组有一只狗叫大黄，特别可爱，我天天和它玩。它让我想到战哥。他静静打断对方无关痛痒的话题，努力去无视内心的不安和疑问，尽量让自己笑得自然。我有一个提议，你想不想听？好啊，男人笑道，说来听听。我想，我可不可以搬到你家住？肖战脸上的笑僵了一下，很短的一瞬间，但是他看到了，心在往下沉，他由不死心，努力争取。我虽然不会做饭，但我其实挺勤快的，我可以帮你打扫房间，我喜欢用吸尘器吸地板，我还可以。一博，轮到肖战打断他，你为什么突然有这个想法？情侣之间有这个想法很奇怪吗？他心里乱得很，曾经以为已经和自己心意相照的人，此时虽然近在咫尺，却又突然离自己好远，无论怎么努力，依旧难以触及。他问，你不愿意？不是不愿意，只是……肖战脸上的笑终于淡下来，沉默了好久才说，太容易被拍到了。我们以前出去吃饭又不是没被拍过，一起吃饭和一起住能一样吗？有什么不一样？他脸色沉下来，赌气似的说，大不了退卷骑摩托车去。王一博，说什么呢你？肖战也生气了，表情严肃地批评他，才多大啊，天天想着退圈，说喜欢跳舞，喜欢演戏，就是这么喜欢的吗？可是比起跳舞和演戏，我更……他握着拳头，把喜欢你3个字硬生生吞下去，自嘲地笑了一声。算了，是不信任吧？不觉得他有能力帮忙解困，不觉得他给得了护音，不相信他能稳妥地处理问题，也不指望他能像个成熟男人那样学习怎样爱一个人，所以闭口不提自己的烦恼，拼命掩饰自己的疲惫，更不愿意私人空间被一个小朋友完全占据。所以自己口中的喜欢，在他那里其实是非常孩子气的表达，是非常任性又执拗的无意义的坚持。所以和自己在一起，他究竟是比以前更幸福更快乐了，还是更疲累更操劳了？他终于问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很幼稚？肖战已经缓和了脸色，似乎是发现他兴致不高，声音很轻柔，你才21岁，还要求自己多成熟，所以我只是小朋友，死缠烂打又无理取闹的小朋友，让他疲于应付又不得不打起精神应付的小朋友。生气了？我叫你小朋友不是嫌你幼稚的意思啊。就比如此时此刻，结束了一天行程，眼底满是红血丝，晚饭都没吃几口的肖战，还在试图安慰他，像在安慰一个因为一点小事就失落又沮丧的小朋友。他终于站起来，扯出一个笑容，战哥，你早点回去休息吧，我得走了。男人看起来十分意外，你去哪里？回杭州。现在都这么晚了，明天早上我得去片场。他心里酸得厉害，只是说不出的一种无能为力，连喉咙都发涩。对不起，不能陪你到0点了，不想再让你这么累了，不想再让你为难了。那我送你吧。
肖战伸手想拉他胳膊，他本能地后退2步，躲开了对方的手。不用，我又不是女孩子。他笑了笑，到了我再给你打电话。说云落泪了，风会吹干它。你晚风叹息，又怎么安慰呢？我却笑笑不回答，说小姑娘别犯傻。哦，窗外天空晴朗。